好不好？一起出来干，好不好？不要，你又不是真，你是真意是不是？好不好？一起出来玩。点名。哎，好，我们现在早安，我们现在要出港了。今天来找龙哥，龙哥哥啊，他说今天这个 GT 会好吗？不知道。他又说不知道了，每次都这样子。好，然后我们今天要去久违的 GT 班，好久没有运动，今天来找龙哥玩。所以呢，现在6点，我们等一下就出港了，直接到那个秘密钓点，我们来找 GT 玩。OK， 等一下见，拜。到点的第一杆，射出，哎呦喂啊！蹦！哎，不出来哦。咚！阿哥咧困啊！哈哈哈哈！阿哥咧困啊！丢不够里面啦。没啦，不要对两三架啦。你不要对两三架。你的眼镜不是戴 Vivos 的，你看不到鱼啊。我没有钱买啊。我们戴都看得到2、3条哦。在里面跳起来那是好。好。哎呦。应该换铅笔啦。11啊，1点钟啊，再丢一杆嘛，1点钟就有了啦。哎呦！我把。哎呦！可能口径太小了啦，口径要再大一点啦。好了，试试看这只饵啊。然后今天是14000的刹那，新的，然后 Vbox 83H 的杆子。哎，对 GT 来讲好像有点软，但是试试看咯。各位看一下它的泳姿啊，哎。都给你们钓光了啊，钓什么？哈哈哈！哎，这荧幕后面为什么没有？按哪？都是船头啦，我们船尾不会咬啦。来，请你去船头，我来船尾钓一下，快。老板，你腋下好黑哦。这个没办法。你腋下黑。腋下如何？
老板，你毛炸出来。哎，我觉得推杆。开始丢丢看。来啊，其实右后方还有一块胶。这里的地形林北相当了解。哦，可以哦，漂亮哦。来喽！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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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算了，我要抖了。哎，它怎么样可以切掉？哎，不是。从两位整齐的动作、和蔼的笑容，我们知道这一竿没鱼。哎呦哈！要这个小瓜瓜要放生，好不好？渔业永续是我们这个钓鱼的精神，对不对？好吧，希望大家来挑战。OK， 3、2、1，走！Yes! Alright, man! Revox! 83H! Pinball Yellow Fin! 兄弟，不好意思啊，乖了，呀，你见！肯定 Yellow Fin 啊 ，Yellow Fin！ 哇哦！咦？喂 ，OK， 喂 ，No problem。哎呦！喂，嘿，可以。Yeah. Nice! 哇！大只的，好小只，好可爱啊！虽然我不喜欢它。它不咬我的。83H 调性真的很好哎，啊，真好的 ，V-Box 83H。哦。哦。
Thank you。